会道二母。蜘蛛，一个蜘蛛引诱好神讲，请你对这个圆的楼梯上来阮兜。好神讲，多谢多谢，安尼就是，即使阮若入你的楼，就袂过落来。蜘蛛讲，我想你爬到遐悬，敢袂野身。我的眠床真爽，真水，请你入来遮困。好神讲，多谢多谢，安尼就是，我有听见人讲，若困伫你的眠床就袂过醒。蜘蛛讲，我不只听你，你毋使惊，我毋知着用甚物步，才会互你知我有不只听你。搭阮兜有山珍海味，请你入来食。好神讲，多谢多谢，安尼就是，我饱饱袂枵。蜘蛛就搁甲伊讲，你的舌金当当，你的目睭来剑剑，阮兜有镜，请你来照看。好神就入去，蜘蛛一个三着，就紧紧食去。